家里常常会有蝴蝶啊、飞蛾与蚱虫飞到室内啊，他说我常对虫儿们说啊，欢迎你们来啊，来听师父讲经与佛号啊，但请不要把家里的窗口凹槽当作你们的坟场。一段时间之后发现窗口凹槽里啊少有昆虫的尸体，他们都去了哪里？哎，这个事情也得问你，不要问我。所以你有诚心对待他们，有诚意，有善意，他也懂得。啊，他不会来干扰你啊。啊，那么你能够看到这种迹象，你就晓得小动物也通人情。啊，这一点很重要。